我倒水，我倒水。来，回来，怎么了？跳着。你怎么了？你干嘛呢？你不要赖皮。哎呀，你妈呀！看过没？来，到啥了？第二回合，我们组开始比他杀，直接坐马。跳高点，跳高点。80个糊了，扶进来呀！到我了，你干啥呢？我绝对不能倒的，绝对把你们水扶进来，来，到我了啊！来，冷，跳高点，跳错了，可以来，哎，我不滑哦，我绝对不滑哦，来。哎，为什么？